好，惊险的画面带来看，台南北区出现了路树倒塌的情况，一度阻碍到交通。那么有一棵路树呢，就因为一阵强风吹来，就倒下来了，横躺在路上。因为树根是比较浅的关系，抵挡不住强风豪雨的侵袭，一度也阻挡了交通。为了要让这个民众可以通行呢，那么也赶紧封闭路段。工作人员接到消息，赶快到现场用工具把这个树木给锯断来做清除，还很快就完成了。这起事件只有电箱损坏，是没有造成人员伤亡的。